就像是弹出地的星星，总是玩到最后才能够欣赏真心。能不记得你被一株柳的脚印，以为怀里的热情一切冰。我的爱就像是弹出地的星星，冰天雪地的夜里只为了你降临。周杰伦提前上架新歌《圣诞星》，浓浓夜蛋味，给歌迷超大惊喜。新歌的名字三个字，亮亮的感觉。这个题材我应该以前没有特别写过这个主题。这个的前奏，这壁炉里面柴火的声音。新歌的名字。周杰伦日前才在直播间透露自己新歌《圣诞星》的线索，这也是他出道23年第一首圣诞歌，给所有杰迷一个大大惊喜。我的爱就像圣诞树底的星星，冰天雪地的夜里只为了你降临。你就像头也不会任性的流星，怎么体会极光的美丽？清晨水深模糊，钟声敲醒雪的晨露，熟悉的围墙的森林。经典的 J 是饶舌，大手笔去欧洲小镇取景，这也是他二度和等你下课的杨瑞代合作。拉曼小品《圣诞星》一上线，就令所有杰迷为之疯狂。杰伦永远是经典，谢谢杰伦的圣诞礼物。我放下。不过也有网友持相反意见，认为很没突破的感觉。以前的周杰伦去哪了？谈到以前的周董，他总爱替各种节日写歌。现在不需要等到端午节，小巴掌，你要穿的甜的苦的辣的随时给你，小巴掌，闪电过来的爱情请把它忘记，小巴掌，我可以陪你也让你出气。周董最近真的忙，除了忙巡回，还要一边录制节目。对于这个岁末圣诞礼物，大家就不要太苛刻啦。怎么体会极光的美丽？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吴宗宪 ，Jacky Wu 宪哥来了。我是哪个？我是徐乃麟。我是小 S。我是姜文雄，是我爸向陈美凤。我是黄静莹。我是郑国成。我是山田。我是你的 Weekend Boyfriend Kevin 廖博雅。我是艾薇。我是兰兰。我是薇恩。我是林真义。我是郑欣宜。我是陈君。我是圣诞跨年又到了，你们想好圣诞跨年要去哪里过了吗？想要获得我的圣诞跨年交换礼物吗？冰红的话呢，有准备的礼物要跟大家交换一下，用点心思，用点情感准备的，厉害啦！马上下载娱乐新闻 APP， 马上下载娱乐新闻 APP， 马上下载娱乐新闻 APP， 或是上三立新闻网参加投票，请到三立新闻网来投票参加，上三立新闻网投票。就有机会获得我的交换礼物哦！加入我们的交换礼物，我的礼物非常好哦，很健康，很有 feel 的礼物哦！赶快下载，祝你得奖 ！Merry Christmas and Happy New Year！ 祝大家圣诞节快乐 ！OK，Happy、okay, Christmas and New Year！ Merry Christmas。